辽宁大连因海鲜种类繁多，肉嫩鲜香闻名，和海鲜大了40年交道的大连老渔民带来地道渔家风味。肚头、鲍、骆驼这个菜的非常讲究火候，要体现海螺的面皮上面出出脆的感觉。这太快了呀！30年做海鲜经验的大连大厨教您海鲜新吃法。吃这个先吃虾皮。今天这真的好吃，这菜要火。从小到大呀，大家都学过很多歌，但有一类歌我相信大家都唱过，那就是唱给自己家乡的歌。比如说呢，小时候每个人都会唱我爱北京天安门，人说山西好风光，谁不说咱家乡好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回家吃饭的主题呢，就是夸夸我们家乡的味道。今天咱们要说的这个地方是哪儿呢？非常有名的海鲜盛产之地大连。所以下边我觉得我自己用热烈的掌声来欢迎今天的达人和大厨上场。欢迎二位。大家好。你好。你好。哎，来就不白来了。这是我们大连的海鲜。哎，我这刚打上还不到几个小时呢。这箱子是我们家乡的这个鱼啊，这是特意给我们回家吃饭的这个节目我们先准备的。哦，它活着呢。对，这个各种海螺对都活着，刚打上来了。哦，真新鲜，太好了。这个是我们平时用来打鱼的这个鱼篓，渔网。这个呢是这个我们平时晒鱼竿啊、晒虾竿用的这个竹筐。在海边用这个。您准备的太充分了。您说说咱们大连海鲜的特点是什么？您觉得又鲜又嫩。嗯，您说呢？是什么？鲜嫩爽。鲜嫩爽，都提到了鲜嫩，我相信今天我们的厨房味道也会非常鲜嫩。在普及海鲜知识之前，二位呢先做个自我介绍行不行？您怎么称呼啊？我来自大连，这个韩继光。跟海鲜打了多少年交道？打了40多年的交道。40多年交道。那这边大厨您怎么称呼介绍？我是来自大连的游晓东，我做海鲜菜也30多年了。一个是这个跟海鲜40多年交道，一个呢30多年的资深大厨，所以我觉得今天夸夸咱们的家乡味儿，大连人这么吃海鲜，一定能够活灵活现、有声有色。哎，说到这海鲜，这个我们韩老先生还带来了好多，您给我讲讲这个是当地海边啊，是说一平二净三黄花，第一个就是亚平鱼，就是这种的。哎呦，还挂着呢，那么大个儿 啊！对，亚平鱼，这个是黄鱼是吗？小黄鱼。小黄鱼。哎。这个是那个鲳鱼，也我们也通常叫做鲸鱼。好，咱们接着看，这个是海螺。海螺哈，小时候有一歌，小螺好听滴滴吹，海螺听我听听这个，你吹吹。这里边还有肉呢。有肉，这个活的。活的呀。下边我觉得咱们呢趁热打铁。进入我们回家吃饭难得一见的这个小剧场环节。大连的海鲜是又鲜又嫩，味美廉价。哎，起来你呗，这个小孩子你也别睡了。我这个老太太呢，我就是想问你的海鲜那个鲜不鲜，海螺这个肚怎么跳？这个我们通常呢，你看它不动的不在这个，它这个头就出来了。那个到这么一展，哎，它一下缩回去了。有那个它不新鲜呢，它是慢慢的缩回去了。啊，你这是新鲜的，你一动它，嚓嚓嚓就缩回去了。就是我这个老太太，我70多岁，我挑个海鲜，我这么淘气，我哎。那我再问问这个黄鱼怎么看鲜不鲜？一般都看鱼眼，鱼眼睛和它的鱼鳃。你看这个鱼鳃一打的吧，它这个都有这个粘液粘鲜的啊。再一个就是我们看这个皮的这个亮度，有这个有光泽感，就说明这个鱼是很新鲜的。这一盘子，只要是卖多少钱？你好，卖这里就有学问了。这样一种海螺，我们都称为叫江螺，它就在石礁顶上水标浅，因为它的壳啊就要呈这种绿色或者褐色的。再是这种。比较浅颜色的，它大多都是在更深的水里面的。明白了。我问问这个小优，你这一盘子要上大连海鲜市场买，这一盘多少钱？
哎呀，今年涨价了。你看这老太太傻赖的涨价，我现在我躺在这，我这涨这么大的海螺在海边上说也得30-40块钱一斤。一周啊，或者说咱们一个月吃上这么几次海鲜，还是消费得起的哈。那今天那个韩老师您来了，您给大家今儿要露一手，来个什么菜？肚头，爆骆头。那咱们开始，肚头爆骆头，行吗？好，好拿这个行吗？行，就拿刀把它拍碎。哎呦，啊，没事。刘大厨，这个做像做海螺就都是这么。比这我们要做比这还要猛烈。哎呦，我天！从这个缺口处、啊、把它开开。把它开开，它有这个海螺脑子和海螺的一点的这些内脏，都得给它去掉是吧？去掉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在这地儿找一撮，就是切花刀。咱们这就是切花刀，不切碎了是吧？不切碎，然后就打成这种花刀。然后就是把它一开二，我们再就是肚头。以前呢，猪肚是很贵重的，所以我们就要割1/3的骆头，割1/3的肚头。现在的海螺贵了，这个肚啊现在便宜。所以说我们现在呢，就把它倒弄过来。对，但是不论便宜贵呢，现在呢，咱们这生活水准呢，都做得到这个吃得起，是吧？对。切完了，我下一步我就要把它这个来进行烹调。好。不过我现在就叫它烧、这么烧，然后我再把它这个碗汁把它调好。好，这个盐，一点点盐，这胡椒粉，糖，我们的柴开乐鸡精，我还要加一点绍兴酒、黄酒，花椒油，再给一点是这个藤椒油、水淀粉。咱们为什么调一个碗汁儿，而不是直接在这个烹饪的时候调味儿呢？这个调碗汁儿啊，它这个菜的非常讲究火候。火候菜，如果你像点是这个，就要加这个调，加这个，它出锅了以后就咬不动了。碗汁呢是主要用来爆炒的菜，能迅速这个使这个原料受热，味道包裹在这个食物的这个表面。明白？是，懂了。行了，就这么一下就行了，一下就行了。看来这少加点底油，然后我们再放点这个蒜片，加点姜片去寒，再加点这个笋丁，再加一点这个青豆粒，红辣椒，把海螺放进去，碗汁，然后，就行了。对，好，出盘就可以了。可以，好，这太快了也，我这还没说完话呢，我们这个韩老师已经把这菜出来了啊。爆海螺头和这个肚头，做好了。我再做一个小黄鱼疙瘩汤啊，可以啊，好，你看他们一般体育是这么样体的，这么样体。我的这个体的鱼，海边他们从小就得和这个老渔民在一起啊，就愿意是这么样去体。哦，出过海是吧？哎，对了，你看最长在海上待多长时间？一个月吧，你看。在海上待一个月？在一个月，哎，一个航次就一个月。一个月，那你在一个月吃就吃鱼呗？就吃啊，那就吃鱼，那看着鱼得的碗子咽不下去啊。好，下边咱怎么办？好，铁这个把这个骨头去掉，然后再把鱼肉剔下来，把鱼皮剔下来，哎呦，真棒！为什么说用小黄鱼做的疙瘩汤？我们过去啊，尤其是大连，这个。面和米啊非常匮乏，海上自有鱼，
为了节省它，就用鱼来做的疙瘩汤，就不能整个用面粉来做的疙瘩。过去是鱼不是什么好东西，带面呐、啊，什么细米啦、啊，都是好的东西，啊、嗯。过去你看这大连人啊，应该说在困难时期呢，他也有别样的一种生活。你想吧，就那个年代困难的时候，儿子，你说你这马上就考大学了，咱们这个年代呢也没什么好的，妈也给你包不起牛肉馅的饺子，吃五个海参得了，我不吃，我就要吃猪下水啊。对，所以说一方水土养一方人。当然了，对于现在来讲呢，咱们这个想吃什么都好，我觉得就是对这个美好生活最大的这种回报啊。加点盐，一点这个黄酒，这个面粉里边啊，要挑一点这个分子里边。为什么要面粉里边加上淀粉呢？因为淀粉呢，它的密度比较大。嗯。这个鱼丁啊，要保持这个鱼的鲜嫩状态。哎，用这个淀粉呢，就把它这个鱼啊，把它这个肉里边的鲜嫩状态把它锁住。哎，然后这么把这面粉拌了一下，完了以后，把这个给它弄上去。嗯，朋友们，嗯，加着黄鱼馅儿的疙瘩汤，谁吃过啊？这还是大连人民苦的时候吃的东西。对。我问您，大连的疙瘩汤不像东北，人家都是那炝锅的哈。我为什么不要炝锅呢？就是，怕炝锅这个味道太浓了，抢了，把这个鱼的鲜味把它抢掉了。嗯，说我要今天要突出这个小黄鱼的原汁原味，它的鲜嫩状态。烧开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鱼疙瘩往里放。为什么要送小黄鱼？这个小黄鱼，它的腥味比较少。嗯。它这个鲜嫩状态特别好。嗯，你看我用的是海里这个叫裙带菜的眼眉菜。嗯，啊，这种香油，直接盛上三碗。啊，直接盛三碗。哎，我觉得大连这个饮食呢，着重应该夸一下叫什么呀？快。大连海鲜的烹调，不是很复杂，保持食材的原汁原味。咱们提倡使用公筷，我先给您加啊。好。《西游记》里边有一集是吧？猪八戒偷吃人参果，这孙悟空拿出人参果来，你这呆子，来。尝尝，这就是人参果。猪八戒怎么吃的？拿过来。哎，大师兄，那我可就不客气。不，我刚才就有点这感觉，这个鱼肉跟这面呢，包裹的这个结合感非常好。绝在哪儿？绝在这汤的鲜味儿，你意想不到。我跟您说啊，这种汤啊，我上一次喝我都觉得只有那方便面才调得出来那么好喝的味儿。哎，但是。在我们众目睽睽之下，韩老师只用了虚微的几味料就调制了这么完美啊！这个韩老师今儿发挥的正常吗？上这个荆州啊，我觉得有点紧张。嗯，但是这个鱼疙瘩今天哈、啊，我觉得做得非常完美。非常，你看这个颜色，对啊，很白很嫩啊。我再尝尝这螺头啊。韩老师做的太棒了，这个口不仅鲜香美味，而且这个螺肉啊，完全不会你感觉，哎呦，嚼到最后说那味儿没了，块块都那么香。这花道带，一个咱们的这个黄花鱼疙瘩汤，一个这个螺头爆肚头，你要端到其他地方人面前，你看这是大连人民苦的时候吃的，我估计啊，别的地方的群众就是气死我们的感觉哈、啊，很美好。所以我觉得珍惜当下幸福的这个生活。严选鸡肉才能安心尝鲜，太太乐三鲜鸡精喊您回家吃饭。据猪肚、肚头、海螺头各自沏上柿子花刀、盐、料酒、鸡精、胡椒粉、白糖、藤椒油，挑上一个碗汁，热锅烧油，包子五成熟，起锅。将底油、蒜片和姜片爆香，兑上碗汁，鸡精，饭勺、出勺。即可。
鲜姜小黄鱼剔骨取肉，切成小丁，加料酒腌制，拍粉，锅中倒上热水，放入小鱼干的番茄丁、海藻、鸡精，小黄鱼疙瘩汤就做好了。绝活就在哪儿呢？就是在这个面粉上，这是这个面粉、糯米粉、淀粉、鸡翅粉。这几种粉加在一块是什么目的呢？我尝一尝脆不脆啊？下面的时间呢，咱就把厨房交给尤大厨。这个大连海鲜非常丰富，信手拈来，都是可以做成菜的。所以说我做一个脆皮炸虾，水炒蚬子牛心菜。咱们开始吧。好的好的，咱们先做一个炸虾。首先呢，这个虾先把这个虾头这个揪掉，对，需要把这个虾呢，在这个第一节这个地方，第一节这个地方把它挑断，然后在这个第二前面的前属的第二节，然后把它挑一下，这个黑色的这个纱线就挑出来了。对对，这个虾呢，咱们是先的背开，从后背。开背，对对对，开背，背开呢，一个是容易炸，第二呢，它也容易把这个，虾呢，从这个肉里起出来，这样起出来，一拽就可以了。这个刚刚呢，咱们一个开背虾这么简单一展示，也看得出来呢，我们大连这个厨师，尤其是做这个海味厨师啊，精湛的这个技艺和手法啊。咱们再加一点的这个鸡精。把它这个，把它拌一拌，拌一拌，对，拌一拌，拌一下以后呢，绝活就在哪儿了？就是在这个面粉上，这是这个150克的这个面粉，它起一个这个包裹的作用。这是这个糯米粉，炸的时候呢，它能让这个虾皮脆。这是这个淀粉，这是50克，这有一点鸡翅粉。然后呢，咱们把它均匀的搅拌，让这几种粉呢这个充分的这个搅拌，在这个面里边，把它挨个蘸匀，磕好，一个一个，这个一定的把它蘸的包裹均匀，好，这就好了。咱们就开始下锅炸。哇！啊，下锅炸。那个为什么说刚才咱们这菜都是火候菜呢？如果要是火候小了或者大了，会出现什么情况呢？韩老师，一个火候大的，它就是把那个原料的水分就挤出去了，挤出它的鲜嫩状态就没了。明白了啊，对。要火候小了呢？火候小了，它就是慢慢的东西就移出来了，就像小火慢炖一样。明白了。这个虾就炸好了，短时成型。需要复炸吗？不复炸。然后放到这里面，啊，吸吸油。然后呢，把这个海藻粉，啊，这就撒到上面了。对对对对，均匀的撒在上面。我们这儿有炸好的这个粉丝，然后把它炸一点，放在底下。然后呢，把这个炸好的这个虾。把它放上去。马上进入下一道菜的制作。加点水。这个蚬子这个汤啊，这个颜色是乳白色的，但这个味道特别鲜啊。把这个肉把它扒出来，啊，这个炒一会儿那个蚬子肉也可以吃。对对，这个一会儿要下到菜里了，去了。好，咱们先放这儿。蚬子汤。这个加到这个锅里。所以咱们这个真正的水炒的秘诀就在这儿展示了。蚬子汤就是用油炒的就叫油炒。用咱们蚬子汤炒的就是水炒，是吧？对对。好处就在于能够最大限度的呢，对，提升我们菜品的鲜味和口感，对，是吧？好，这个时候呢，咱们加点盐，这胡椒粉提提鲜就可以了。把这个蚬子肉
面，把这个鸡蛋挂上，挂上就可以了。这个轻轻的一推，有着炒的这个感觉。好了，然后咱们把这个放一点，很诱人呐。那把切好的葱丝放一点，这是葱丝啊？啊，对对对，还早呢。放一点葱丝，然后这道菜就成功了。下边的时间就是咱们尝菜的时候，来，这个你一家分一个。哎，对，吃这个先吃虾皮，我尝一尝脆不脆啊？这个下皮到嘴就鸡酥，对对对对，啊，这个就跟它那个，面粉呢，糯米粉呢，还有这个淀粉的结合有关系。我觉得今天这两位大厨啊，艺高人胆大。刚才那里边有方便面的味儿，这里边有虾片的味儿，那种复杂的添加剂才能调出来的味儿，在今天我们尤大厨完美的诠释起来。脆吗？脆吧。那当然。那这个第一道菜脆皮虾展示的非常完美。下边的时间是咱们这个叫做水炒蚬子牛心菜啊。和水煮菜之间最大的区别是什么呢？水煮菜吧，它不容易保证这个圆白菜的这个脆口，水炒呢是脆的。今天这款菜呢，是体现我们大连的这个蚬子的原汁原味的，既是味道美，又是健康的美食。这个菜要火，严选鸡肉才能安心尝鲜。太太乐三鲜鸡精，喊您回家吃饭。把虾的虾头去掉，然后呢，把虾背开。另外呢，150克的面粉，100克的糯米粉，50克淀粉、即食粉，搅匀，烧油，把虾，下到这个锅里炸熟，海藻粉加上盐，打在这个炸好的虾上，这道菜就做好了。将牛心菜切成丝，把蚬子煮熟，蚬子肉扒出来，把蚬子汤加到这个锅里，加上姜丝、牛心菜、盐、胡椒粉、蚬子肉、鸡蛋，放到这个锅里，然后装盘，放一点葱丝就可以了。今天呢，我们夸夸家乡的味道之大连海鲜这么吃，应该说呢，在韩老师和尤大厨的这个精心完美的展示下，完美的表现了出来。在这儿呢，我也真心的推荐各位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有时间的时候，如果到大连，想着要看看大连的这个美人美景，更重要的一点，去体会大连的这个寻常的百姓美味。财经频道，看见价值。Thank you.